如果你找老公，歌要好好挑，人要忠厚老实，在外不招摇，有棱有角有风度，当然最好。怕就怕他在外面开起飘飘。我要找的老公标准不太高，为国家会疼人，会照顾宝宝。老公有钱没钱这个不重要，我要一辈子依偎他怀抱。我不要跑车，也不要名表，就像个老公天天对我笑。我不要钻戒，也不要皮草，就像个老公白头偕老。哎呦我的妈！多区免费视频群社区，右上角点